收看冠军电视台。肖总会长、咱的宋理事长、宋会长，以及咱全国所有交友，咱各分会长，大家早安，大家好。今日呢是咱北海进祥联合船队，咱107年度春仔季正冠第5关的比赛。那么昨呢透早咱真早7点就为基隆港出港，来到咱凤甲地遮呢，拢总是300公里的距离。会早起呢，咱真早就到达咱这个凤甲地遮。那么到咱凤甲地了后呢，其实咱昨沿路船只开出来呢，这个沿路的风景拢袂细吼，沿路风景拢袂细。那么嘛，伫咱船长甲咱轮机长的合作之下呢，咱甲这船只开到咱这个凤甲地。那么今仔日到咱凤甲地遮的时阵呢，凤甲地遮的天气状况转好了吼，天气状况转了袂歹，日头光呢嘛小可现影。那么今仔日呢，已经到咱第5关300公里的这个比赛啊，所以讲今仔日这关嘛是咱交友真重视的一关。至于讲今仔日咱凤甲地遮的天气状况安怎呢？咱这就请阿良甲咱做详细的报告。来，镜头就阿良，谢谢。来，肖理事长、肖总会长宋理事长、各会长、各甲友大家搞早吼。今日是咱北海联合船队第5关300公里，出来300公里第5关的吼，这是咱今日的经纬度吼，甲咱的天气。咱今日第5关出来的东经123.38，北纬27.16，这是咱的凤甲地300公里的经纬度。这是咱今日的天气，晴多云，北风5级。能见度14公里，大浪气温18度尔，18度。这是咱即马目前咱凤甲300公里的位置遮，咱船已经超过300公里真济啊。搁再25分，咱就要纠正咱2个重叠，就是咱放照的300公里。即马就咱的船往咱南行，往咱台湾行。数字慢慢调，慢慢调。这样。好来，搁刷落来呢，咱就麻烦摄影机呢，到外口咱看一下外口的这个风景的状况。今仔日呢，这个500公里，那么咱的天气的部分呢，头的是这个北风。那么虽然是北风吼，但是伫这个时间的变动之下，风势原来小可会偏。那么这个风势的部分呢，有可能是北西吼，有可能北西概念面呢，要了解讲，那么这个北西的风势透了后，照只飞这个方向，大概是安怎？这咱先看外口的天气状况。大家好，即马外口的天气吼，即马云一道真大道吼，将日头甲炸掉了。马外四周围的天气拢还佫算讲真好，光线嘛算还佫有啦。昨暗规暗来也有雨，佫风影佫真大吼。即马就早起起来就天气有较缓和影嘛差不多啦。
风有较弱一点啊。啊，即摆天气算讲袂歹，咱第5关啊天气安尼算有真好啊。啊，希望大家才会当较早转去的吼。好，来谢谢。今年呢，咱这个春仔季的这个比赛呢，会使讲大致上各分会这个成绩拢也袂歹吼。所以讲，咱今仔日也阁会当比这个第5关。那么伫今仔日呢，上阵的这个鸟人的数呢，嘛达到17卡的数量吼，17卡的数量。啊，咱嘛希望讲伫这个第5关比赛的时阵呢，咱今仔日的鸟只拢有一个超分数的这个。状况会当互咱鸟友呢一个真好的红包，所以讲呢，今仔日咱第5关的比赛那么伫咱放甲地呢，咱只会看到的天气状况呢，伫遮个详细甲咱所有鸟友做一下报告。晴多云的天气，那么北风力的部分5级左右吼。那么伫这能见度来到14公里，能见度14公里。目前呢，咱外口的这个温度的部分呢。是差不多18度左右，温度差不多18度左右吼。这个日头光稳定，日头光的顶头呢，拄好这个云遮真大片吼，这个云遮真大片。咱这共款，互摄影机入来，咱先看下早起咱剪风条的这个画面。早起呢，咱船只差不多伫3点外就到咱的放甲地因为咱原来真伫这个春仔季呢，咱讲过吼，春仔季咱真少讲比完这个5关呢。那么伫今年，咱这个春仔季呢，足无简单呢，咱已经拼到第5关来那么到第5关的时阵，雄这个气象呢，报告讲这风影会较大，所以讲呢，昨咱船只，咱伫6点半左右呢，整个吊浪作业就完成那么多伫透早7点，咱都7点就开船。7点开船的时阵呢，虽然出来沿路的这个风影真大，因为呢，咱有提早出发，所以讲呢，咱会早起，今仔日透早3点外，咱就到咱的放甲地那么到咱放甲地了呢，咱就是伫遮做一个待命的动作。所以讲呢，咱的船只的部分，伊即个是超出咱放甲地。即个咱先互鸟友看一下，会早起，咱所有这个放甲人员起来验风条的画面。宋会长，以及咱全国所有鸟友、各分会长，大家早安，大家好。今日呢是咱1807年度咱北海金祥联合船队春仔季这个正关第5关的这个比赛。那么昨呢，咱真早就开船目前咱嘛已经来到咱的放甲地。那么这个时间呢5点20分左右，咱会鸟的人员呢，拢免上船去架风条。来，即咱就和阿林甲阿良带咱来架风条，谢谢。冠军分位，阿叫诶，懂啊？空调号码001835，空调完整。第2条001834，空调完整。4位，来。空位代号3140，阿叫诶，阿迪亚。空调号码000629，空调完整。第2条000627，空调完整。第3条000626，空调完整。新苗分位3115，阿将诶，阿金啊。好的。空调号码N8008，空调完整。第2条N8006，空调完整。
第三条 N8079封条完整。分类代号2018。封条第一条000168封条完整。第二条000167封条完整。分配代号5789。 都开二架。封条号码 N7790封条完整。第二条 N7791封条完整。分配代号268。封条号码108996封条完整。018996。第二条018997封条完整。分配代号1008阿教呀，阿尼玛。封条号码925169封条完整。第二条925170封条完整。大兴自卫。封条号码06376786封条完整。第二条06378787封条完整。分配代号6688。封条号码 N7449 N7449封条完整。N7492封条完整。第三条 N7474封条完整。后面的阿教诶，加油哦！加油哦！封条号码第一条000293封条完整。第二条000294封条完整。第三条000295封条完整。加油！看条，阿条阿教，来，我不啊。红墙分配。来，封条号码0064241封条完整。来，第二条064242封条完整。丹江，队友好。来001221封条完整。有吗？第二条001222封条完整。大淡水分配。封条号码001111封条完整。第二条001112封条完整。海域乡封条全部完整，啊验好封条，7点半准时放照。拜拜。
接过来。呀，你好会看的这种，大家看我不来，我来救，我你唔得掉，你老远啦，老远啦，看救。好，来谢谢啊！以上呢，这就是咱下早起呢，所有咱放甲人员呢起来验风调的。那么所有专船呢，咱上船的招人数15卡15卡。那么这个风调的部分拢完整，没有问题。伫遮呢，甲咱所有交友做一下报告。那么这个呢，经过一段时间了后呢，咱放甲地遮呢，咱这日头光日头光拢已经出来啊日头光出来啊。那么今日咱放甲地遮头的这个风的西面呢是透北风，小可一寡偏西小可一寡偏西。甲连面呢，咱共款照咱的这个做放甲点这个地图互咱交友了解一下，今仔日咱船靠的位置。大概咱往那评估一下，看今仔日呢，这个鸟只飞的西面应该是安怎？这就甲画面交代阿梁来，麻烦者。来，各位教友、会长、各位教友，大家好。咱即马第5关的位置就是遮吼。今日北风小到1点南，1点西，1点西北安尼，伊北西吼。鸟飞也正常啦，飞也安尼飞真好飞，伊也惊风也较透。安尼飞着行会按宜兰3条交这方面定律，安尼鸟可能转的时间会小可会较大啊，希望鸟会当家迄边天气无介好，小转，小来到咱的上好的就转来遐3条角，甲鼻头角这其中的中间来飞，安尼鸟咱要转去的归原率就会更较好啊，好，来谢谢。所以讲呢，今仔日鸟只呢，若飞这个西面呢，应该是伫1点钟、2点钟这个方向。1点钟、2点钟这个方向呢，算讲正线那如果讲有修正，伊若修正是走伊这个做另外这边过来，那走伊另外10点钟、11点钟这边，那么安尼就较无啥对安尼就较无啥对。所以讲呢，今仔日咱共款鸟只飞这个西面，因为咱头的是。北西风，北西风。那么北西风的这个状况呢，鸟只应该会较愈向伫东边，愈向伫东边飞。那么愈向伫东边呢，那路线无修正，应该就差不多伫3条角宜兰这方面定律。那么如果讲伫这定律的时阵呢，准讲这个时间有提早定律，但是呢，应该原来会集图的这个时间会小可拖慢去，小可拖慢。所以讲呢，今日。这关呢，真正足值得咱注意甲观察，因为那个北西风是咱放这5关落来头一关拄到这个北西风，嘛是咱第5关的结束关啊。咱希望讲这个北西风这个风势呢，袂去伤影响到咱今仔日鸟只定律的状况。那么今仔日呢，咱拢总300公里的这个比赛距离咱预计差不多伫12点。11点半至12点左右呢，咱陆续就会当见鸟，因为今仔日的这个风势的部分，风力来到差不多5级左右，风等于讲哪塞咧，鸟只咧飞的速度会较紧一寡。共款互阿亮甲咱所有鸟友报告外口的状况。大家有即摆外口头互你家己头炸掉了，电光迄变云嘛已经全部拢开日头嘛已经即摆足大粒啊。拢出来天嘛开始愈来愈清希望鸟只会当讲顺利归还转去伊的鸟途今仔日呢是咱北海进香联合船队咱107年度船仔柜正关第5关的这个比赛。那么全船咱上船的这个鸟人数呢，拢总是15卡鸟人15卡鸟人。目前呢，咱所有的这个放甲人员呢，已经准备这个做放甲的定位甲计时头传的等下7点半，咱准时放甲。那么他拄仔呢，咱在看这个展风条的时阵，10外分的时间呢，伫原地伫日头光的下面，这片的乌云呢，这拢散去这片的乌云拢散去，过一个时间尔，咱这呢整个。这日头光拢露脸了整个太阳公公都出来了。今仔日呢有太阳公公的加持，
加上呢，咱这个风力5级的这个风力呢，咱相信今仔日鸟只这个咧飞会非常的好飞吼，非常好飞。只是讲呢，伫这个风定位的方面，鸟只爱正修正的，因为今仔日头的是北北西风北北西风。那么今仔日呢，咱船只会使讲是对这个资格赛一直到今仔日这关呢，咱今日船只是上挖东边的最靠东边的。那么最靠东边的话，北北西风咧塞的时阵，北北西的风咧塞。这样呢，这个做你若顺这个方式，行讲会较为西为东边这边就是为宜兰三条角这边只今日呢，鸟只飞的这个路线，值得咱详细做一下观察。后来这日头光已经真炎啊日头光已经真炎啊。咱这呢，共款和阿文的这摆另外过来咱船的这边看一下咱整个这个人员就定位的情形共款咱联合军队呢所有的这个做国训会甲这个鸟只呢交上咱联合军队。咱会秉持着公平、公正、公开的这个立场为咱所有的鸟友为国训会来做服务。同款伫这个做放假的这个过程内底呢，咱的甲板咱甲板顶双边这个鸟笼呢，咱拢有这个做负责甲板的人，拢有负责甲板的人。所以讲呢，咱鸟友拢会当放心将这个鸟只交上咱的军队。同款伫遮呢，咱所有的鸟友对着咱军队有任何的批评指教，咱拢欢迎讲甲咱讲随时拢会使甲咱讲互咱会当佫提供佫较好的服务。即摆咱的放假人员全部嘛拢已经上甲板啦后首的时间嘛剩8分钟安尼咱就要准备放假7点30分准时放假。好来，那么伫咱放假地遮呢，东边因为有日头光的关系，所以讲东边西呢这个能见度甲这个做光度东边西边的这个光度拢是共款的。那么共款咱即个目前伫船的倒手边，这就是咱的东边；船的正手边是咱的这个做西边。另外，咱船后是北边，船头是南边。那么咱鸟只放出来呢？应该向伫船头2点钟左右的方向出去船头2点钟左右的方向出去，这个是正线这是正线。那么当然，咱鸟只今仔日呢，因为咱头的特别搁咱鸟友讲者，就是讲咱今仔日伫咱放假地遮，咱正侦测到的这个风势部分是北北西风咱正侦测到的是北北西风。那么北北西风的时阵，鸟只咧飞，伊若讲要正线入这个做定律的时阵，应该是差不多伫三条角以及宜兰这边。当然，咱嘛爱斟酌看讲宜兰今仔日呢，宜兰这边东北部的部分是毋是有雨的状况？如果讲有雨的状况呢，鸟只伫这个飞行路线上，它会做修正，也做修正。如果讲若无雨的时阵，伊若讲直驶过的时，宜兰三条角登陆的这个做机会真大，宜兰甲三条这边登陆的机会真大，所以讲今仔日呢，鸟只放出来了后，拢真值得咱做注意，看鸟只到底飞的这个细面是安怎。那么咱若甲连伊鸟只放出来了后，向伫2点钟、1点钟这个方向呢，拢算正确。如果讲收转来到10点钟、11点钟，这个安尼就较无啥对啊。不过呢，因为今仔日呢，咱整个距离是300公里300公里，所以讲伫这300公里的这个基本顶呢，完全鸟只拢无法度定陆，一口气300公里爱飞刷爱飞刷才有法度定陆。因为咱昨船只为这个基隆港出海，一直甲咱放甲地遮拢总是300公里的距离。只要伫这300公里的这个范围内底，咱鸟只放出去，一直为咱放甲地遮出去，一直甲定陆。沿路拢莫落雨，沿路拢莫落雨。
拢歹落雨的状况呢，那么只要讲鸟只若登陆啊，相信今仔日这个摕到好的成绩，哦，是可以期待的哈。咱即摆入来内底吼，看咱的船仔 GPS 吼，大家吼，即摆咱船仔已经是要过来，搁剩5分钟安尼啊。甲咱回访到地已经300公里的所在，已经要重叠啊吼。嘛是就是咱今日放假的时间，啊，咱诶北纬吼27.16，啊，咱27.16已经到啊吼。啊，东经吼123.38，123.38小数点嘛已经到啊吼，好少剩到3分钟的时间吼，大家来看外口无来等放鸟的时间吼。好，来，谢谢。那么即个呢，像咱若讲有看气象的好朋友吼，应该注意到，因为呢，咱这目前陆地迄边头的是东北风哦，陆地迄边头的是东北风，尤其台南以北呢，头的是东北风的方向。那若是东北风哦，这个几率就蛮好的哈。鸟只这个叫做正线登陆的机会就真大，哦，正线登陆的机会就真大。所以讲呢，今仔日呢。因为这个风甲地遮侦测到的是北西风，那么陆地头的台南以北，台南以北头的是东北风，那么气象这目前咧报的是讲8级至9级的这个风力哦，啊，伫咱风甲地遮所侦测到的北西风风力超5级甲6级这个中间尔，所以讲呢，鸟只愈挖咱台湾岛。那么，愈挖台湾岛呢，这个风势改变的几率愈大，风势改变的几率愈大，所以讲呢，这是今仔日呢，咱这个正管第5关比赛较大的一个变化，值得咱做一个观察，嘛值得咱鸟友做一个真好的这个记录，会当作为明年度甚至以后这个船仔柜比赛的这个参考依据。离咱放假的时间呢，差不多要个3分钟左右，还有3分钟左右。那么伫7点半时间这个到呢，咱会甲全数甲所有鸟只总放出来，到时阵鸟友斟酌看今日鸟只出来，伊飞这细面，包括游的高度，拢会直接影响到今仔日鸟只的这个规范的层数。所以讲，概念面值得咱做一下观察。今仔日呢是咱北海进祥联合船队107年度船仔柜正关第5关的比赛，嘛非常欢喜哈，因为以往伫这个船仔柜呢拢真早就结束，那么今年呢，咱这个船仔柜为会当比到这个第5关来嘛，会使讲是非常无简单，因为咱今年这个船仔柜所拄到这个各种的风势，咱拢有拄到啊，南风啦、东南风啦，透这个东北风啦。北西风，这个风势部分拢有拄到，影嘛非常平常的影，一直甲咱嘛拢有拄到，所以讲今年呢，这个比赛会使讲是千变万化。那么会当来到咱这第5关，真正讲的嘛足无简单，表示呢咱所有的鸟友每一个人的用心，拢会当伫遮得到一个见证。
练的船队第5关，即马7点30分准时放假。即马目前嘛拢总走出来啊吼，因为即马教授较少1点啊，嘛用咱的船头飞。即马目前是用咱头12点所在的飞。希望以后我都用1点2点的飞，就正线转咱台湾啊。即摆已经有慢慢个变，有较晚来12点的所在啊。因为今日的教授无讲真济吼，较集中。嘛用船头的飞啊。好来，咱伫这个大家穿衫穿好穿去哦。伫这个7点半时间这个到呢，咱全数甲全船所有的鸟只呢，拢已经放出来吼。那么放出来了后呢，鸟只呢伊有甲这个关刀，有甲这个关刀拿有关。那么甲关刀拿有关了后呢，向伫咱这个10点钟、11点钟左右的这个方向出去。向日头11点钟的方向出去，所有的鸟只拢有小结定，所有的鸟只拢有小结定。那么伫这个结定的状况呢，这算讲这个情形算袂歹，因为有小车伫这300公里的飞行距离内底呢，会使讲鸟只才会当较轻力，才会当较轻力。那么今仔日呢，咱放甲地只侦测到的是北北西风，北北西风伊这个北风较大，北风占较大面。那么鸟只放出来了后，向伫11点钟这个方向算正确，因为呢，到咱落地了后呢，因绝对爱搁做这个做路径的修正，一定爱搁做这个路径的修正。只要这个路，今仔日呢，鸟只这定落的这个几率会算真大，因为北北西风刷的这个风力5、6级呢，5、6级的这个风力对鸟只咧飞来讲。真轻力较轻力一寡，所以讲咱预计登陆的这个时间呢，差不多伫11点半到12点中间，鸟只陆陆续续的当见到鸟。最主要爱看讲，伊若讲向伫这个东边登陆，就讲三条角啦，还是宜兰这边登陆，那么咱西部这边的鸽子，西部这边的鸟只呢，见鸟的时间就小可拖一寡，小可拖一寡。如果讲伊若登陆点是正线登陆，比方伫片头甲这边登陆的时阵，那么咱西部这边的鸽子要见鸟的时间就会早一点。这是咱今仔日放甲地遮观察到的这个状况，报告咱所有鸟友做一下参考。即马鸟全部嘛拢因看无啊吼，全部拢鸟看无，今日鸟一个飞机头5分钟内底就全部拢无看到鸟啊。嘛是感谢各会长、各分会会长甲委员对咱北海连的船队的爱护甲支持我到咱放到第5关，剩几个种真无简单大家才会当较早转去的，大家拢有一个好的成绩，感谢好来，目前呢，咱正放甲地遮小可过去因为云搁大瓦来，云搁大瓦来。那么云大瓦来了后呢，尤其伫日头光下这片的这个乌云，真大片，日头光下面这片的乌云真大片，所以讲呢，咱正放甲地遮小可暗昏落来。但是呢，出去啊，鸟只已经放出去。那么放出去了后呢，伊只要甲这个关刀有关，这个日头光的部分还是它。主要一个辨别方向的依据，所以讲头拄迄个方向有抓到呢，咱就免烦恼啊，就免烦恼啊。所以讲今仔日呢，咱放甲地遮整个作业来讲呢，拢非常的顺利，拢非常的顺利。嘛，非常感谢咱所有咱这个阿鸟的人员，因非常的辛苦伫这5关的这个比赛阿鸟人员全部穿，咱嘛拢穿好啊这5关的这个比赛内呢，咱所有的这个感情呢。大家拢尽忠职守，拢尽忠职守所以讲呢，伫这5关的这个放甲的释放的这个过程非常感谢咱所有这个放甲人员。这个呢，咱镜头看到的呢，都是咱船的倒手边船的倒手边拄这个日头光
日头光的下面有一片乌云真大片，所以讲呢，咱真看到的就是讲，这个乌云呢，甲咱真船落去互这个乌云炸掉所以讲这个日头影就感觉咱放甲地遮较暗一寡不过真好的就是讲，伫咱头拄仔咧放甲的时阵，拄这个日头光长炎照遮出来照着这个太阳公公的加持呢，会当真紧掠着方向向着咱正线的这个方向飞出去。今仔日是咱正关第5关的比赛那么这个比赛公路呢为基隆港出海，一直到咱的放甲地拢总是300距离300公里的距离。那么这300公里的距离，共款照这位放甲地遮放出来了后一口气就是要飞完300公里一口气就要飞完。那么这300公里呢，拢无通停落地嘛无通休困，对，一个就是要飞300公里飞煞，见到台湾岛停落了后呢，才会当休伫陆地门顶。那么伫这300公里飞煞，咱正咧讲的，就是讲为放甲遮照遮放出了后，这300公里沿路上爱安那，爱拢是无落雨的状况你讲乌阴拢也无要紧莫讲搁落雨莫有云雨带，还是讲雷雨包只要讲无这个做因素呢，咱照遮正常的时间内呢，就会当停落如果讲伫这个沿路常常去拄着雷雨包是讲拄着云雨带的时阵，伊都爱闪若爱闪。那么伫这要闪的这个过程，伊到底闪为正边倒边，还是讲安怎闪咱唔知伊只要讲有闪这个雨区呢，伊就加减会去影响到咱照遮这个时间如果讲拢无这个云雨带的话，这个停留的时间咱真厉害嘛，差不多伫11点半至12点这个时间呢，咱陆陆续续拢会当见到照遮最主要就是讲今仔日跑的这个方式呢，你若讲互伊赶为东边过来你若讲互照遮赶为东北边这边过来呢伊既然过来照遮就要搁爬转去这个咱若讲较我西边这边的这个角度呢，伊的时间就可能会去牵着，所以讲咱期待讲今仔日照遮处理了上好是咱片头角这边三条角片头角这停落安尼上好的，安尼上好的当然咱有300公里的距离，咱的预计是安尼咱不过真正实际照遮停落的状况会是安怎这还值得我们做观察。各位友大家好即摆咱等到50分，咱来放马拉松的。即摆日头嘛，从这边云从日头甲炸掉了，这边云真大条，从日头炸掉了今日算讲天气袂歹啦，有时云有时到1点1半点安尼规大路头咱拄好要放的时间拄好日头拄光线拄好有出来照的方向嘛，方向感嘛会较好，对抓嘛会较准、较正确即摆云又要将日头炸掉了1点喂，听有？小块马赛克细粒的对。信号搁拍悬的好，我讲好。无信号搁拍悬的，马赛克。来。好来，今仔日呢真紧，咱这个照遮为7点30分放出了后呢，真紧差不多伫4、5分钟左右呢，照遮就离开咱这个放甲地就离开咱的放甲地。那么
今日鸟只飞即个锁定的方向是伫11点钟甲12点钟。今日呢鸟只无线喷喷吼，无线喷喷，专纯所有鸟只就放出来了后，拢结阵吼，拢结阵，结规大阵出去。那么拆阵的状况呢？因为伫咱放甲地咱正看到的呢，伊是规阵拢带出去，无拆阵的状况。那么沿路上因是毋是会拆阵呢？这咱就无了解。不过呢，咱希望讲伫这300公里的这个距离内底呢，所有鸟只拢真巧，大家拢相带相对。因为今仔日呢相带相对，佮结阵，加上这个风力的助长，伊会当真顺利飞完300公里。因为今日呢5、6级的这个风呢。伫咱放甲地遮观察到的是5、6级的这个风，那么这个5、6级的风呢，半吹半送安尼会当甲鸟只吹转去咱陆地。尤其呢，到了陆地了后，到了陆地了后，今仔日陆地迄边布的这个风势呢，是透着东北风，所以讲对放甲地一直地呢，这个风势都一直有咧改变，一直有变。咱真干那会当祈求讲，沿路上这300公里呢，沿路莫有这个云雨带。莫有云雨带，安尼鸟只呢会当顺利一直甲登陆。那么至于讲这个风势改变，今仔日不管安怎改变，都是北北西还是东北风，这两种的风势呢。那么这两种的风势对着咱鸟只的这登陆的方向来讲，伊算讲是正面的吼，算讲是顺风的这个状况，拢是顺风的状况。至于讲鸟只的巧度，伊伫什么所在登陆什么时阵？会当提早见鸟，什么时阵会延后见鸟，都差伫安尼尔。所以讲呢，今日嘛真无简单啊！咱伫这个春季会当比完到第5关，嘛表示讲咱所有伫这个饲养的部分拢有非常大的一个进步。才会当讲伫这春仔季拄着任何的风势，咱的鸟拢会转去，拢会当见鸟。来，倒下来呢，咱都要看咱昨昏伫码头吊人作业这个状况。
后来以上呢，这就是咱昨昏伫码头吊人业的这个状况吼。即个咱共款吼，互咱摄影机出来外口，是7:49分。咱差不多搁差不多30秒了后呢，咱共款要马拉松甲放出去吼。倒数10秒，5、4、3、2，放假。对哦，即马50分哦，放马松的吼。像马拉松哦，是向咱11点的所在先去，啊嘛修正嘛是还是向12点的方向去走去啊吼。后来咱伫咧放这个马拉松的时阵呢，因为咱放甲地遮咧小可有较乌阴，因为日头光呢都去互风遮炸去，所以讲马拉松者放出来了后呢，拆做差3阵吼，拆做3阵，有一阵小可咧拍，然后一阵是小可拍，掠的这个方向大致上正确吼，大致上向伫咱差不多10点左右的方向，向伫10点钟、11点钟的方向咧修正。那么这个修正的当中呢，交接高度较悬吼，甲悬度就较同款。今仔日呢，咱这全船所有的交接呢，伫咱7:50分双的交接总放出来了，全船17卡人所有已经全数放出来，那么今仔日呢，是咱北海进祥联合船队107年度咱船仔柜正关的比赛。马拉松交接这个方向修正的部分呢，同款吼，修正伫11点钟、12点钟的方向。所以讲，不管是正规军还是这个马拉松，咱日飞的这个方向呢，拢锁定伫11点钟、12点钟，表示讲今日这个方向定位的部分几乎都没有问题哈，几乎都没有问题。就是靠风势，靠风势甲这个交接呢，那塞较紧，甲塞上陆地。拢总300公里的距离呢，300公里的比赛距离，咱希望沿路拢莫拄着落雨，莫拄着落雨。只要无落雨，那么呢，伫这个风势助长之下呢，拢会真紧定，拢会当真紧定落。今仔日定落点的部分，三条角、片头角，甚至于边拢有机会，拢有机会。不过呢，咱最主要讲。我进陆地的时阵，看伊这个风势是毋是有改变。如果讲我陆地这个中间风势真正改变做东北风，那么定陆点应该会修正倒来鼻头角这边吼，会修正倒来鼻头角这边，鼻头角这边这定陆这算讲正线的。那么了后不管是咱较淡水这边也好啦，都是西部这边、东边。这个同齐建的时间拢有可能吼，拢有可能。所以今仔日呢，咱第5关的比赛原来足无简单吼，来到第5关风势部分有2种，放甲地这关就是北北西，那么鲁瓦进陆地头的风势有可能是东北风，所以讲这2个风势综合起来，咱希望讲今仔日交接。飞出来这成绩拢会当袂歹，拢会当袂歹。所以讲呢，今仔日呢，咱伫这个放甲地遮呢，咱预祝咱所有交友拢有会当飞出一个非常好的成绩。今仔日呢，只要这个伫这个分数的部分，交接咧飞这个分数的部分，分数会较紧，分数会较紧。所以讲呢。今仔日的这个间隔的时间，见照的时间呢，还是伫这个11点半，甚至11点20，
11:30、11点见照吼。所以讲今仔日呢，咱伫比赛内底，咱希望能够画下一个完美的句点。小理事长、肖总会长、宋理事长、宋会长，各位教育大家要后早吼。今日就是咱第5关，咱全部的鸟嘛拢已经放完毕啊吼。天气算足好诶，希望大家的鸟会当吼顺序拢会当飞转到厝咧吼。即马要已经要接近尾声啊，后少剩5、6分钟啊尔吼。咱鸟只即马嘛连马拉松的嘛拢无看啊，天气相关拢无啥物变化，吼。感谢大家对联合船队的照顾、甲爱护，感谢恁吼。好，来谢谢嘛，感谢咱所有的教友以及咱国分会分会长。伫遮呢嘉诚这几年来呢伫这船顶甲咱所有教友做服务，咱嘛希望讲会当提供一个足好的这个服务品质，互咱所有的教友。那么同款哦，嘉诚伫这个天龙卫星电视台呢有开一个节目，那么这个节目呢是于每天的下晡时6点一直到8点下晡时6点到8点，有2点钟久的时间陪伴咱所有好朋友。同款咱教友无弃嫌，则甲嘉诚多多支持，8点到8点天电视台会记得锁定。那么同款哦，咱今年咱会当比甲这个春仔季会当比甲这个第5关。表彰咱所有的教友嘛，大家拢真认真，伫这个饲养的部分，大家拢有进步。咱这个联合船队同款需要咱济教友，以及咱国分会分会长甲咱甲收听。同款对着咱所提供的这个服务的部分，恁若讲有啥物建议，咱拢会使反映，互咱知影会使直接反映互咱肖总会长，是讲互咱的总会长拢会使。甲恁的意见咱希望咱会当提供更较济、更较好、更较高品质的这个服务，咱所有的教友甲咱的国分会伫遮呢，咱爱特别感谢的，就是每一回所派起来的这阿教人员，大家拢非常的尽力非常尽力为咱所有的教友做服务。伫咱为资格赛一直这个做正关第5关的这个比赛内底呢，嘛因为有遮济这个做水准的人员阿教的人员，来当讲真顺利，每一关呢，甲咱教育交代互咱的这个任务一届拢甲恁做完安尼吼。感谢所有的教友以及国分会，互咱这个机会，其实好意见拢会使提供互咱，同款咱会使甲恁的意见做参考来做改进。伫遮呢嘛，非常感谢咱国分会以及咱所有咱的教友的支持甲爱护。其实船队是属于恁大家的哦，谢谢。来，算啦。我听者来，感谢这拢是咱的阿教人员。来，看这啦，大家免歹势吼，来，这咱的阿教人员哦，大家真感谢咱这季吼。感谢咱即几号全阿家人员哦，甲咱船队的配合，对咱大家忙真支持，这拢是咱遮的功劳，大家照咱放啊真顺序，吼，感谢吼。伫遮呢，咱嘛要感谢咱大翔湾的船长，个咱轮机长这5关落来。伊所有这时间的按算，拢甲咱抓甲足准的，互咱每一关呢，拢会当准时到咱的这放甲点所以讲呢不负大家所托付的任务咱拢甲恁做完成嘛感谢咱整个大翔湾所有的机组人员，伫遮人做者感谢。其实今年咱这107年度咱这春仔季所有的这比赛，伫今仔顺利画下一个句点咱嘛同款吼，伫遮呢，预祝咱所有教友伫夏季是这冬季，拢有一个真好的表现。
最后伫遮呢，咱都要祝福咱所有的交友身体健康，万事如意，活的季节，加成伫天良为生。后开一个节目，每天下晡时啊，6点一直到8点哈，2点钟久的时间陪大家，若有时间才甲加成支持者。谢谢，感谢各位。